泰国522军事政变在这个星期届满四周年，除了政变领袖帕拉育承诺的大选日期五度延宕，当初说要打击贪腐也没有具体成效，因此近来泰国再度出现反政府示威，要求当局要尽早举行大选。在政变之前被推翻的前总理赢拉，他的支持者红衫军也是摩拳擦掌。不过泰国的政治学者认为，军方现在依旧大权在握，民众想要改变现状不是那么容易。泰国在2013到2014年因为当时的赢拉内阁施政不佳，反对派的黄衫军走上街头抗争，支持赢拉的红衫军也以群众运动来反制，引爆最新一波的政治危机。随后赢拉被宪法法庭罢黜，临时政府成立，以帕拉育为首的军方发动政变，宣布戒严与宵禁。当时帕拉育曾经承诺会在2015年底之前重新举行大选，结果预定日期又从2016年9月一路延到今年11月，最新也是第六度宣布的大选日期是2019年2月或3月。Basically, if you believe in the basic principle of democracy and human rights, you will never be able to agree with having junta to rule the country.2014年522政变的另一项诉求打击贪腐，也被民众当成没有兑现的空头支票。近来各地的示威场合，像这样画着帕拉育配上讽刺他说谎的长鼻子的画像，随处可见。They came in to pledge for reform, reconciliation, and corruption eradication, but in fact, on all three fronts, they've failed.路透社引述国际透明化组织的评比，泰国2017年的贪腐指数比政变当时的2014年还退步。对于诸多指控，军事执政团也有话要说。เพราะฉะนั้นอย่ามาบอกว่าไม่ได้ทำอะไรเลยไม่ทำเลยจะอยู่มาทำไมตั้ง4 ปีนะแก้ปัญหาไปแล้วเท่าไหร่นะที่ดินจัดหาไปแล้วกี่ล้านไร่นะป่ากลับมาได้อย่างไรG根据统计，由军方掌控的国会在过去4年中通过了298项法案，军事执政团也发布了超过500项行政命令。全国的经济成长率也从政变当年的1%上升到2017年的3.9%，今年更上看4.2%。只是45%的贫穷民众也在2017年创下收入的历史新低。然而，民众的不满情绪仍旧无法撼动军事执政团的地位。过去4年扩张的权力，让军方更加牢牢掌控泰国的政治与社会。泰国要回归民主宪政，现在看来还是遥遥无期。记者综合报道。摇滚音乐史上罕见的长青乐团——英国滚石乐团，这个星期在俗称伦敦碗、可以容纳66,000人的伦敦体育场开唱2天。这是滚石乐团暌违5年的英国巡回演唱。74岁的主唱米克·杰格、76岁的鼓手查理·沃兹和其他都已经超过70岁的乐团成员宝刀未老，在舞台上劲歌热舞，重现他们历年来的经典歌曲，施展了依旧惊人的舞台魅力。尽管乐团成员个个都是上了70岁的银发族，成军55年依旧屹立不摇的滚石乐团，用一首又一首的经典歌曲征服全场座无虚席老中青三代歌迷。这是滚石在5年前纪念成立半世纪的全球巡回演唱之后，第一次回到伦敦演出，延续去年9月从德国开始名为无过滤的巡回演出。今年的巡演从5月17号开始，以爱尔兰首都都柏林为起点，要一路唱到7月8号，在波兰华沙画下句点。Year of shows basically and not much else, but I enjoy doing say short bursts and I love being out on stage. If it's good, it's a lot of fun. 一名已经追随他们23年的铁杆粉丝，准备全程参与2018年的演唱会。他已经买齐全部14场演出的门票。First time we went to see them in 1995 live, they were just, you know, in my opinion, they're completely unrivaled.And it was just the excitement of that that,
you know, led me to want to continue. 滚石乐团是在上个世纪的六零年代跟披头士并驾齐驱的英国摇滚乐团，有别于披头士温文儒雅的浪漫色彩，滚石带有浓烈的叛逆跟攻击性，作品多半以摇滚蓝调为主，也带入乡村迷幻、雷鬼、朋克等音乐类型。七零年代有大量创作，但也因为团员不和以及用药问题成为镁光灯焦点。滚石乐团最好的作品往往偏向黑暗、沉沦、挑衅、令人胆怯，也因为充满性别歧视、物化女性的歌词受人诟病。而他们精湛的现场演出功力、魅力四射的舞台风格，至今还是数一数二，直到九零年代都是全球演唱会票房收入最高的乐团。记者陈秋梅报道。